好的大灶上正炖煮是妈妈的私房猪脚，热气蒸腾，汤汁收到半干，是入口最佳时机。自己的生计如何呢？好，那人家说不要你就是不要你了，你就离开公司，然后你该领的薪水该领的什么就通通没有了，那没有了你下一步要怎么走？那还好，就是说女儿就把我拱上这个台面上来。哎，看你买什么啊？中秋下茶啊，还是买什么？小小间就是蛮好玩的。好 ，OK。超过百年的短菜梯，八九十年的老店充斥，刘家人的妈妈味在这儿显然只是个新生 baby。但在小鲜肉刘天行的掌勺下，婆婆妈妈、阿公阿伯却都热情捧场。伊咧做生意，真好做。哎，伊对人客吼，人客迄落客情袂歹。你有带家菜吗？有啦，有啦。哦，帅多了啦！我请啊，女孩子女朋友不是很多。因为他很帅，所以你都买了。其实不是说他帅，他的东西真的好吃。尤其他的那个猪脚饭哦，超级棒的。像有的婆婆妈妈，他们来买东西，他们会拿饮料来给我喝。对啊，就很像朋友这样啊。老市场的人情味，让仅仅三坪大的铺子有了家的温馨。墙面上是以妈妈为主角手绘而成的大幅电影海报。古老的大灶上正炖煮的是妈妈的私房猪脚，热气蒸腾，汤汁收到半干，是入口最佳时机。我们是用二砂糖，先卤，然后先泡一天，隔天再来这样二次收汁，这样子的猪脚收汁收干之后会更入味。销魂卤猪脚大受欢迎外，还有经典的炸排骨和诱人的小卷饭。今天搭配的青菜有烫花椰、凉拌木耳和风酱、笋丝、粉丝和辣萝卜干，但最后重点是撒上刘妈亲手做的金黄蒜酥。因为蒜头一直给人很健康的感觉嘛，所以我们就想说用一点特殊的口感，脆脆的口感去中和掉它本来比较重的一个味道，然后又增加它酥脆的感觉。刘爸每天早上会将太太的用心小心翼翼装进袋子，粘在便当盖上，好让外带的顾客也能享受到这份画龙点睛之妙。这份手工大可让别人来做，但曾是大老板的刘爸虚心地接了下来。不过就是因为生病中风，所以说倒下去了，然后厂长他们就开始接收嘛，然后我就把公司就交给母公司了，交给母公司。心血全部都给别人了？没有，人的过程呢，人的过程。哎，市政府12:30。好。脑中风影响到语言表达，过去面对上千人滔滔不绝演讲的能力不在，每天经手3-5千万的公司经营权也被迫让人。5年下来，他大量阅读做复健，但苦心经营的事业再也回不来。觉得留着一条命就好了。以前是大老板，现在变成儿子，帮儿子送便当的。对啊。能够调试吗？可以。我觉得在人的这一生当中啊，各个扮演着不同的角色，很好玩。那个是要，既然生病了嘛，就把过去通通遗忘掉。沉淀后的云淡风轻，女儿看在眼里，其实满是洋葱。父亲在上海倒下那一刻，他正在念成大气管研究所。
一度想放弃学业赶快工作，后来是妈妈的手艺让他兴起10万块创业，希望爸妈的生活能够再有重心。他们就是在生意的市场上受过伤嘛，说坦白就是这样。所以当时我说我们来做一些生意好不好，其实他很怕，他觉得说我吗，我会成功吗？他觉得他自己，他对他自己没有信心。两岸奔波，最后从家再出发，为了卖厨具，当过烹饪老师的刘妈烧的一手好菜，每到过年都亲自做猪脚、佛跳墙送厂商。拗不过女儿喊员工哀求，她试着从微量宅配做起，董娘啊变成厨娘。是这样子，真的是说，真的也是要讲起来是一篇故事啦，真的是一篇故事。心情的调试哦，真的要需要调试，真的，要讲起来会流泪。啊，你会想是说，那以后自己的生计如何呢？好，那人家说不要你就是不要你了，你就离开公司，然后你该领的薪水、该领的什么就通通没有了，那没有了，你下一步要怎么走？那还好，就是说女儿是就把我拱上这个台面上来。为了生计，咬着牙努力看看。不做年菜的时候，把台湾的好蒜做成蒜酥，每一颗蒜头都是手工将它刨成一片又一片，蒜素辛辣。刺激了味觉，也让手指头都脱皮了，却把自信心给激出来。老天把这扇窗给你关起来，又开另外一个给你走。然后我也开玩笑跟我先生讲说，我的前半生是你养我，后半生变成我养你。人生短短几个秋，愁情烦事不再放心头。冲洗、静置、油炸，刘妈把蒜酥做成有如马铃薯、洋芋片酥脆口感。菜盘里的配角意外成了零嘴点心，产品上架在网络上爆红。叫秘籍大公开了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哎，这个有饭大家吃嘛，就这样子。订单越来越多，刘爸成为助手，念餐饮的儿子和有商业头脑的贝儿也加入战局。一年前，台南大菜期有摊位让出，贝儿二话不说把它租下来。他也很喜欢做无菜单料理。其实这个就是我常在讲的，人的身上有一条神经，大概我儿子也大概遗传了我那个神经在哈。他也很大方的，每次的配料都给的很足够，所以有时候我都会念他说，你猪脚就是几块，你不要就是双便当装的这么随性，但他就会回我说没关系啦，客人开心。我就在市场跟外面比较不会外面那么自私化。妈妈的私房料理照亮小小空间，人来人往的短菜期，走过繁华，挨过落寞，又因为新生代加入，再起新里程。世代交汇的风景里，布满刘家姐弟俩的满满孝心。跟儿子、女儿、家人守在一起，年纪大了还可以守在一起，很好，很满足，很满足。